唐飞长诗，华丽丽的长安，你尽情绽放。唐飞长诗，华丽丽的长安，你尽情绽放。作者：大唐飞花。每一个如花的长安女子，都装着一个美丽的梦，梦里自己就住在长安城，歌舞情长诗歌泱泱。每一位杰出的长安男子，都怀揣一个伟大的梦想，梦想着自己就是长安宫的主人，雄才伟略，正大光明，华清池，曲江。芙蓉园哪一处碧波洒下你丽人的身影，曲径回廊御花园哪一处景致留下你醉人的清香，大明宫、先庆宫、太极宫，你到底运筹在哪一宫？勤政务本含元殿、宣政殿、紫宸殿，你到底坐镇在哪一殿？指点江山，美丽的长安，雄宏的梦想，威武的朝代，历史的绝唱，华丽丽的长安城，谁在华丽丽的绽放？满城芬芳，华丽丽的长安街，是谁华丽丽的走过一路？我唱是你，是你，你常常迷失在长安的梦里，流连不归。是你，是你，要你常常在今世的亭台楼阁抚摸前世。你就是那个豆蔻年华的女子，一卷诗书走过长长的亭廊。你就是那个花容月貌的女子，一曲歌舞惊艳了多情的她。你就是那个沉着干练的女子，一袭华服端坐在巍峨的朝堂。是你，是你，你常常独自走向郊外，怅然远望。是你，是你，呀，你常常在名胜古迹里寻寻觅觅。你就是那个一朝放荡思无涯的人儿，杏园宴上挡不住的春风得意。你就是那个披红戴花的状元郎，正骑马飞过文杏桥，一朝看尽长安花。你就是那瘦瘦的三月相思，痴痴地等候着人面桃花。长安多少英雄豪杰曾被你融化，长安多少美丽人儿曾将你牵挂，长安喝历史因你而繁华似锦缀满星光，长安我为你而沧桑满面，却还放不下大雁塔上，我放不下你的金笔题名长安街上，我放不下你的斗酒诗篇紫云楼上，我放不下你的万国来朝大唐梨园，我放不下你的歌舞翩翩长安喝。不是长安人他梦不进来长安喝，真正的长安人永远走不出长安，就属于这块厚厚的土长安，死也要头枕大地面朝你黄黄的天。那一年你把长相思丢在了长安，如今我把一颗牡丹种在了沉香亭下。那一年你在马嵬坡肝肠寸断，如今我从城墙下走来，重新叩响历史的门，还容颜已改，痴心未变，名字不再飞花满天长安，不知你可否已将我认出长安喝，我对你却是念念不忘，我记得你这一场又一场的盛会，多像你那年的模样，我认识你这一首又一首诗歌，多情纷飞，就是你当年的柔曼时光，千年轮回，你的格调愈发高雅，风流倜傥穿越而来，你的诗文堆满锦绣闪闪发亮，喝华丽丽的长安，他还在尽情的歌唱，喝华丽丽的长安，你就华丽丽的绽放，华丽丽的长安，你华丽丽的绽放。作者简介：大唐飞花，实名张茜茜，原新浪博客首页选稿编辑，西部论坛，中宣部形象网论坛版主，中国诗歌协会，中国金融作协会员，陕西作家协会，西安市作家协会会员，陕西金融作协副秘书长，丝路金融书屋主任，陕西银行业杂志创刊主编，丝路金融文学杂志编委，自创唐飞体散文作品在国内屡次获奖。